对，因为我们之前一直没有比赛的时候，一直没有到这个奥运会的时候，我们肯定不敢松懈吧，然后也是比较谨慎拘谨，然后我觉得我们都已经跳完了，然后也发挥得不错，我觉得现在不开心什么时候开心，所以我们就现在就比较开心。我觉得我们也做到了吧，像我们当时说的，颜值跟实力并存嘛。